我现在是在河北洪水，这里是洪水火车站附近。现在已经是中午11点多，我准备在洪水火车站吃个饭，看看这里的消费水平到底是怎样的，也给大家做一个参考。众所周知，洪水呢，它是一个比较普通的4、5线城市，所以我个人而言，这里的消费水平应该不会太高吧。它这里有一个很有名的学校，洪水中学，可以说是国内外都是比较有名的吧，号称清华北大的摇篮。它这个街头啊，还是非常的干净整洁，整体都是以种植香樟树为主。火车站这边也是有很多的特色快餐，我看到他们这边很流行那个焖面、焖饼，还有那个火烧，不知道是不是这里的特色。反正河北这边啊，主要也是吃这些饼居多。你走到这个街头，各式各样的饼，让人是应接不暇。它这个城市建设确实是相当的气派。但有一点啊，不得不吐槽的就是说，它那里的公交车啊很慢，停靠的点啊非常多，基本上开个几十米就有一个公交车站台。导航上面显示是5分钟能到的距离，它可能你坐公交车就要10多分钟，而且特别的拥堵。这个街头很流行这种车子。这边有面馆，其实我不是很喜欢吃面，但有时候为了节省没办法，因为面便宜啊。一般情况下，你吃碗面条的费用肯定是比盖下饭的费用要稍微便宜一点的。能够吃饭的情况下，我肯定是选择吃饭，因为吃饭也是扛饿一点。对我个人而言，我只要能吃饱就行，没有什么太多其他的要求，管它好不好吃，只要你那个油不是特别差。有时候啊，我吃到外面的那些快餐，吃完之后肚子就立马不舒服，因为它有一些油很劣质，因为餐厅太多了，参差不齐。这边有一个大型点的兰州牛肉拉面。这边很流行这个熏肉大饼啊，我感觉这边吃饭的不是太多，是不是没有找对地方呢？最好是能够有那种自选快餐吧，但是这个火车站看这个形式是没有啊。刚刚进我后面那家餐厅看了一下，一个土豆丝都要14、15啊，这个有点太贵了吧？再去看一看吧，随便一个青椒炒蛋都要18块，而且他们这边如果你点个菜的话，都是不包括米饭的。为了寻求更物美廉价的东西，我决定还是去看一看，多对比一下吧。没办法。如果是那些有钱人啊，直接就是随便进一家餐厅就可以了。没钱的人只能是多对比，没办法了。今天是个好日子啊，有结婚的。没办法，绕了半天啊，还是没有找到合适的地方吃饭，因为它这边选择性太少了，而且这种餐厅的话都很贵。还有一个呢，有一些餐厅的环境啊不是很好，它都写的是转让，基本上没有人吃，所以只能是在那边去吃了。我看到出站口这边有一个沙县小吃，要不就去吃这个沙县吧，毕竟沙县在全国任何一个城市都能够找得到，这个应该价格比较亲民吧。就在这里吃了。刚刚本来是去吃那个沙县小吃的，结果青菜面都要7块。找了个连锁品牌的，在这吃个油炸面呢，最便宜的
小份。啊，把煮久一下，煮熟一点，就是说多煮一下。对对对，因为我喜欢吃软一点的。它这里有个版面的介绍的。你拿这个通知，你是这个录什么呢？我自己记录自己旅游的。哦，这样子。啊。一点的那就行了。啊，好，行了。等一下，还得调个咸淡口嘛，是吧？嗯。行。来油呗。筷子。哦，好。再搞个鸡蛋吧。再来个鸡蛋啊。啊。好，我现在扫你说。啊，对，这个扫一下行了。好，刚刚点好了，加了一个蛋，1块5。牛杂里面加了一点青菜，一共是13块5。搅拌一下，分量还是挺足的。但是如果说你去吃饭的话，那价格就比较贵了，吃最便宜的吧。它这种面我感觉有点类似于那种方便面。加点这个醋。先在这边吃个饭。这个排场应该是吃夜宵的吧？都有这个火炉，他们这边很流行炖菜啊。我就点了一份焖面。这种就类似于炖菜了。刚刚点好了，分量还是挺足的。焖面，加了一些包菜、豆角。第一次吃，这应该是这边的特色吧。没有其他的了，就包菜和一点大蒜叶吧，豆角。尝一下这个味道怎么样？好，是的。